你没事吧？没事吧？大齐啊，火火包！大齐啊！阿姨的肉给你吹好了，谢谢谢谢。白小鬼。倒车上去啊！哎呀，怎么撞人啊？你眼瞎了？别啊！哎，怎么把我车给拿走了？对不起啊，白教官，我总是慢半拍。看一下有没有少什么东西。就怎么样，没事吧？没事。行了，先这样吧。谢谢。喂。木喜，你到哪里了？我这出了点状况。对不起啊，要紧吗？要不要我过去？啊，不用，我待会儿可能得去趟警察局做个笔录。今天这 party 我可能去不了了，真不好意思。那你先忙，有事情打给我。啊，行。真的与你无缘了。说好了第二天就给我消息，到现在也没个电话。这帮年轻人啊，不嘴上没毛，办事不牢。现在工作哪那么好找啊？年轻人都挤破头了，别说你，把机会让给年轻人吧。一位女士的，那我在家待着难受，谁管呢？路过现场的一位女军人身手不凡，勇斗小偷，帮助丢包人挽回了损失。据警方透露，这位不接受采访匆忙离开的女军人叫白木喜，是我市第一军校的教员。你好，我是新闻快报的记者。老夏，老夏，有问题想问你。快来，干嘛啊？急成这样？快！谢谢。请问你是刚刚救人的女英雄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你来自哪里？木喜呀、啊！哎，你看，哎呀，你们给我们谈谈当时的情况。不是，哎。哎呦喂！哎呀，你看咱家木喜好漂亮啊！报道的是女英雄见义勇为的。哎呀，太像我了！哎呀，哪像你像我啊！现场采访。啊呼！
怎么是你呀、啊？浪费子弹，你们浪费子弹吗？这不，晚点明没开始呢吧？我没迟到啊。今天是什么大日子啊？这么欢迎我？谁欢迎你了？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今天是木喜的大日子，人木喜吧。你这是上哪儿去了？这么晚？那个，我马上去换，马上去换啊！哎呀，你说都是一个妈生的，吃一样的粮食，这两个女儿怎么就这么不一样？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你别说她了。哎哎，车来了，车来了，来了来了，快快快快快！宋哥，宋哥，欢迎欢迎！我马上。下元明星致敬！你们干什么呢？快快！红不喜啊，电视上这得播出你的英雄事迹的。哎，好孩子，你们都知道了。那当然了。哎呦，有没有受伤啊？哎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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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就是前面穿高跟鞋打架的时候脚有点疼。好孩子，像咱们老白家的后代，像个军人的样子，军人就是应该这样，在人民群众遇到困难和危险的时候，奋不顾身的冲上去，这样人民才能安居乐业，才能无忧无虑。好了好了，老白，好孩子，太夸张了，太夸张了。木喜啊，你穿成这个样子，爸还是有点看法的。这个意外，纯属意外。我现在就去换。哎，这就对了。进来。木喜啊。啊。爸跟你说，你跟水喜不一样，你是军人，军人要有军人的样子，军人要注意军人的形象。知道啦。好了好了，赶紧去换衣服，我弄点吃的给你啊。二姐，你就是我的偶像。哎。